嘿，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苹果丹。1月19日，也就是上周五，苹果开启了 Vision Pro 的预售，所以近期大部分 XR 行业资讯都是和它相关的消息。而在我的前几期视频中，我基本上也是先聊 Vision Pro， 然后再聊其他新闻。今天我打算换个方式，先聊聊其他厂商，然后再分享 Vision Pro 相关的消息。最后我想花点时间聊聊我眼中的苹果对于这款产品的策略。那么废话不多说，就让我们开始吧。先说两条和 PSVR2 相关的新闻。熟悉 PS5 的玩家应该都知道，索尼的订阅会员服务 PlayStation Plus 的第二档，也就是高级会员服务，允许用户在有限时间内试玩最新的 PS5 游戏。该服务同样适用于 PSVR2 游戏，试玩的时间为1小时。目前提供免费试玩的 PSVR2 游戏包括 Mouse 及续集 Mouse Book 2 DeMail Vampire The Masquerade Justice Pixel Rift 1978 Gone 和 Tantman VR。 我觉得这个试玩服务非常的好，因为相对传统平面游戏， VR 游戏其实更挑人。有时候我玩得很舒服的游戏，我的朋友就会晕，而他玩得很爽的游戏，我可能就不喜欢。所以在购买之前最好自己试玩一下。不过看得出来，现在提供试玩的 VR 游戏还不是很多，希望索尼大大后续能让更多 VR 游戏加入试玩的行列。而近期索尼也公布了2023年 PSVR2 游戏下载 Top 10 榜单，不过我只找到了美服和欧服，港服好像没有这个榜单。最终 PC 平台的老玩家巴普洛夫获得了美服和欧服的冠军，看来大家还是更喜欢玩能联机的 FPS 游戏，这个结果很合理。同时我也注意到今年大热的《生化危机8》和《生化危机4》的 VR 版本没有出现在这个榜单里，我估计是因为两款游戏的 VR 版本都包含在其主机版本里了，所以就没算成单独的 VR 游戏。而索尼的第一方大作《地平线：山之呼唤》竟然没排进前三，看来它的内容和定价还是不太合理，群众的眼光是雪亮的。还有一项和 PSVR2 有点关系的数据，美国亚马逊2023年圣诞假期期间的数据显示， Meta Quest 2和 Quest 3的销量达到了 PSVR2 的30多倍。具体而言，11月16日到1月16日期间， Quest 2和 Quest 3在美亚售出了至少32万台，而 PSVR2 只售出了 1.05 万台左右。虽然亚马逊的数据并不能代表两家产品的全部销量，但这项数据也足以说明一些问题。一方面， Meta 的头显在价格和使用门槛上更具优势，另一方面 PSVR2 的内容数量也确实堪忧。这里我不得不佩服 Meta 这么多年对于 XR 技术特别是内容的持续投入，正所谓一分耕耘一分收获。提到 Meta， 马克扎克伯格近日宣布Meta 将加入打造超级 AI 的行列，同时对旗下 AI 团队进行大规模改组。他在接受科技媒体 The Verge 的采访时表示， Meta 一直以来的策略就是一手 XR 一手 AI， 两手都要硬。 Meta 每年为 XR 相关业务的支出依然超过150亿美元。他强调 Meta 依然是一家元宇宙公司，同时也是世界上最大的 social media， 也就是社交媒体企业。而 AI 与其对元宇宙的愿景是相互关联的关系。在 Meta 的明星产品 Quest 3刚发售后不久，一些用户就开始吐槽它在麦克风上的缺陷，比如爆音和杂音问题。最近 Meta 相关人士表示， Meta 将在后续通过算法升级等手段来解决麦克风现存的问题。因为我自己很少用到 Quest 3上的麦克风，所以对于这个问题我其实没有明显的感知。如果有遇到这个问题的朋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下面是两个游戏相关消息。由不到10人团队开发出来的 VR 射击游戏 Ghosts of Tambor 在 App Lab 和 Steam 上的收入已经超过1000万美元，注册玩家数量突破50万。值得注意的是，这款游戏目前还处于抢先体验版本阶段，其正式版将于2月8日登陆 Meta 商店，并确认会在今年晚些时候登陆 Pico 和 PSVR2。在我看来， Ghosts of Tabor 的成功带给开发者最大的启示就是，在游戏开发的中后期，开发者可以通过 Steam EA 和 App Lab 这样的支持开发中版本的机制提前发布自己的产品，获得游戏的曝光和一部分真爱粉真金白银的支持。
同时将开发中版本分享出来，还可以获得大量用户真实的反馈，帮助游戏向着正确的方向不断改进，最终获得商业的成功和玩家的认可。在这方面最成功的例子就是《博德之门》，它在发布 EA 版本之后获得了玩家大量的宝贵建议，最终成功拿下 TGA 去年的年度游戏。另一个消息则来自知名 VR 游戏开发商 Resolution Games，他们最近宣布与孩之宝和 Wizards of the Coast 合作，计划开发一款以经典桌游《龙与地下城》为背景的 VR 游戏。在成功推出 VR 桌游 Dimail 之后，我相信团队已经积累了大量的 RPG 游戏开发经验，而这次开发的正统 D&D 题材的 VR 游戏究竟会带给我们怎样的惊喜呢？我个人是非常期待的。而我同样期待的则是 Dimail 之后在 Vision Pro 上的版本。近日迪士尼曝光了一个万象移动项目 HoloTel， 官方称之为世界首个多人全向模块化可扩展的跑步机地板，整个地板由众多零星的小地砖组成，而每块小地砖都可以旋转和改变间距，由此让人模拟出步行的效果，同时应该有专门的设备记录用户的运动轨迹，从而实现在虚拟世界的移动。相对笨重的万象跑步机 HoloTel 明显更轻量化，当然我们什么时候能看到量产的方案出现，这还是一个未知的问题。OK， 接下来就是苹果 Vision Pro 的时间了。先说一下苹果列出的针对 Vision Pro 的 FAQ， 这些问题及答案对于想要购买这款产品的用户来说极为重要。问题一：我可以在使用 Vision Pro 时戴眼镜吗？答案是不能。Vision Pro 专门为不戴眼镜的使用场景而设计，想要在使用过程中矫正视力，你需要购买蔡司光学镜片，它们通过磁吸方式固定在 Vision Pro 上。特别说明，佩戴硬性隐形眼镜也不行。问题二：我如何知道自己是否需要蔡司光学镜片？当你订购 Vision Pro 时，苹果会询问你一系列关于视力的问题，你的答案将决定你是否需要光学镜片。一般来说，如果你没有视力矫正问题，就不需要。如果你佩戴软性隐形眼镜，同样不需要，因为 Vision Pro 与大多数软性隐形眼镜配合得很好。问题三：我可以在购买 Vision Pro 之后添加光学镜片吗？答案是为了获得最佳体验，正确回答所有视力问题，并在 Vision Pro 订单中添加光学镜片非常重要，这将确保你得到的 Light Seal， 也就是面罩，与你的光学镜片兼容。如果你之后额外购买光学镜片，你可能需要再买一套合适的面罩。问题四：如果我需要蔡司光学镜片，我如何提供我的验光处方？一旦官方确定你需要光学镜片，你就可以完成购买，并将你的验光处方上传给蔡司。如果你需要更多时间，官方会给你发送一封相关的电子邮件，以便你稍后上传自己的验光处方。问题五：我可以与其他人共享 Vision Pro 吗？答案是可以，不过为了获得最佳体验，不同的用户可能需要不同尺寸的头戴或面罩。问题六：对于旅行的美国用户来说， Vision Pro 能提供什么样的体验？ Vision Pro 非常适合旅行，所有的应用和内容在旅行时依然可以访问，用户可以在飞机上打开旅行模式，以确保 Vision Pro 适应商业航空旅行的独特运动模式，来享受音乐、电视和电影内容。问题七：我可以在美国购买 Vision Pro 并将其带回我的国家吗？答案是不推荐。Vision Pro 仅在美国销售，专为美国用户设计。苹果会在今年晚些时候将 Vision Pro 推向更多的国家和地区。问题八：如果一位海外用户在美国购买了 Vision Pro， 然后试图在非美国地区使用，他们的体验与美国用户有何不同？ Vision Pro 在语言和打字方面只支持英语，在 Siri 和听写方面只支持英语。 App Store、 Apple Music、 Apple TV 需要美国的苹果账号，蔡司只接受美国眼科医生开具的验光处方，相关定制光学镜片只向美国地区发货。由于特定国家或地区的许可或其他限制，消费者可能无法访问某些特定应用、功能或内容，非美国地区无法获得美国官方支持。通过这些问题和回答，我们可以看出苹果并不推荐非美国的用户购买 Vision Pro。 而除了 FAQ， 苹果也公布了 Vision Pro 的维修费用，其中前玻璃面板的更换价格为$799，而其他损坏的维修费用则为$2399。对此我只想说一个字：贵。在配件方面，苹果官网列出了 Vision Pro 提供的十种配件和兼容的五种外设。 Vision Pro 收纳盒售价$199，Vision Pro 电池组售价$199，蔡司光学镜片售价$99起，
Vision Pro Light Seal 面罩，售价199美元。Vision Pro Light Seal Cushion 也就是匹配面罩使用的面垫，售价29美元。贝尔金电池夹子，售价49.95美元。Vision Pro Solo Knit Band 也就是普通头带，售价99美元。Vision Pro Dual Loop Band 也就是带顶部带子的头带，售价99美元。240瓦 USB-C 充电线，售价29美元。30瓦 USB-C 电源适配器，售价39美元。Magic 键盘，售价99美元。Magic 触摸板，售价129美元。AirPods Pro 耳机，售价239美元。索尼 PS5 手柄，售价69.95美元。AirTag 蓝牙跟踪器，售价29美元。我们知道 Vision Pro 本体的价格是3499美元起。说完了这些维修和配件的价格，那么 Vision Pro 预售的情况究竟如何呢？地表最强苹果分析师郭明基表示，预估苹果在首个周末售出16-18万台 Vision Pro， 不过之后的需求可能会迅速下滑。之前我分析了几家市场调研机构对 Vision Pro 的年销量预测，基本上都是50-60万。这个数字对于立讯精密这样的制造商而言是能够完成的。接下来就让我们持续关注这款产品的销量吧。下面是几个与 Vision OS 应用及内容相关的新闻。彭博社的马克·古尔曼先是在 X 上声称 Vision Pro 目前只有大约230款原生 Vision OS 应用，然后他又在自己的文章中炮轰了 Vision Pro 的内容生态。他指出，在苹果宣称的100多万款可以运行在 Vision Pro 上的应用之中，99% 的 App 都是 iPad 版本，并不是针对 Vision OS 定制化的新应用，而广大开发者对于这个新平台的热情低于预期。他还列出了出现这种情况的几个关键原因。第一，构建原生 Vision OS 应用的成本可能会非常高，而开发者希望能够看到投资回报，因此不少人会保持观望态度，先看看 Vision Pro 的市场能有多大，然后再决定是否开发。第二，部分开发者一直对苹果 App Store 的审核条款和 30% 的收费策略不满，他们并不想帮助苹果推广这款新品。第三，部分开发者认为他们的应用不能很好的适配 Vision Pro 手势加眼动的交互方式，比如一些 VR 游戏主要是面向六自由度的 VR 手柄开发的，但 Vision Pro 并没有提供这种交互方式。第四，开发者看到了苹果在 Apple TV、Apple Watch 和 iMessage 这三个比较新的平台上的应用商店的糟糕表现，所以对苹果的新平台没信心。在 Vision Pro 真正取得成功之前，他们不想冒险。第五， Vision Pro 是一款价格昂贵、产量相对较低的产品，而且这种情况会持续一段时间。即使是最乐观估计的50-60万台年销量，对于开发者而言也不是什么巨大的用户基数，特别是在苹果还需要从收入中进行抽成的情况下。根据目前已知的信息， Netflix、 网飞、 YouTube 和 Spotify 都已经表示他们不会推出原生 Vision OS 应用，同时禁止 Vision Pro 运行 iPad 版应用，这其实都可以算是一种规避苹果税的行为。另一家科技媒体 The Verge 表达了类似的观点，同时他们指出，在目前 Vision Pro 的大部分应用都是未加专门优化的 iOS 或 iPad OS 应用的情况下，不管苹果是否喜欢， Vision Pro 的首个杀手级应用将会是网页浏览器，因为它可以承载大部分图文、音乐、视频甚至是云游戏的内容。无论如何， Vision Pro 马上就要正式登场了。据一位开发者透露，尽管 Vision Pro 是在2月2日正式发售，但苹果已经在最近发布了 Vision OS 1.01 版本更新。相对于 Vision OS 1.0 的初始版本， Vision OS 1.01 很可能是一次包含漏洞修复的小更新，而苹果可能会在今年6月的 WWDC 上发布 Vision OS 2.0 更新。 OK， 以上就是我整理的本周 XR 行业的一些重点资讯。下面我想简单分析一下苹果对于这一代 Vision Pro 的定位。参考 iPhone 和 iPad， 我认为苹果推出初代 Vision Pro 的主要意义还是验证市场，根据市场和用户的真实反馈再来调整产品的发展路径。这里我举个 iPad 的例子，在这张图中，左边是初代 iPad， 它没有摄像头，机身中部隆起，而右边则是现代的 iPad， 前后都有摄像头，整个机身是一个平面，看得出来两者的差异还是比较大的。而这张图是 iPad 2，是不是和现在的 iPad 差不多了，平面的机身，前后都有摄像头。另外的例子就是 iPhone 了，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苹果的应用商店 App Store
是在第二代 iPhone， 也就是 iPhone 3G 上推出的。初代 iPhone 并没有应用商店，所以这些新功能、新设计都是在初代产品获得市场反馈之后才产生的。而这次 Vision Pro 也是如此，它只是一款苹果按照自己的理解做出的产品，后续一定会根据市场和用户的反馈进行很大的调整。因此，除非你是一名着急拿着它做评测的自媒体，或者喜欢收藏电子产品的玩家，否则我并不推荐你去购买初代 Vision Pro。如果非要买，最好也是在等等国行，毕竟这是一款并不成熟的初代产品，而它的二代产品大概率会是一款相当优秀，而且价格会更亲民的产品。因为苹果对于这套打法早已经是屡试不爽了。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希望你会喜欢，也非常欢迎你在评论区补充更多干货和友好讨论。视频制作不易，还请大家多多点赞、投币和三连支持。想了解更多 XR 行业信息，就请关注我，让我们共同进步，一起成长。我是Pink丹，咱们下周再见。